您这边稍微等一下，嗯，徐总开完会就过来。好的，谢谢。嗯。晚上的场地你们记得检查一下，然后还有提前要试一下那个音响效果。 然后所有的文件格式是否匹配，你们都要检查一下哦。 你也的确不年轻了嘛。嗯、我们结婚吧。什么？你这什么反应？ 你这是没有做好和我长期并肩作战的准备啊！哎呦，压力好大呀、啊！又拿这句话来搪塞我，我可是认真的啊，主动权都在你手里。 是不是啊？什么？什么？<laughs> <laughs>